诸位法师，诸位同学，真多，听听我念三皈依，阿舍利尊念，我地主妙音。自从今日乃至明尊，皈依佛陀，两足中尊；皈依达摩，二足中尊；皈依精伽，自从中尊。阿舍利尊念，我地主妙音。自从今日乃至明尊，皈依佛陀。两足中尊，皈依达摩，二足中尊，皈依精伽，自从中尊。阿舍利尊念，摩地主妙音，自从今日乃至明尊，皈依佛陀，两足中尊，皈依达摩，二足中尊，皈依精伽，自从中尊。请看《大经科注》第523页啊，523页。后生第六行对中啊，故临王经发起啊。别高即信为菩萨，名为金摩菩萨，随风东西。又南本涅槃经讲，无量众生发阿耨菩提心，菩提心见笑为言。无阿耨菩提，即便动转，如水中月，水动即动，犹如月，譬如虚母，都有胎子，成就者现，如暗如秋，花都故笑，众生发心，乃有无量。及其成就，笑不足言。何闻以主暗如花，菩萨初心，三世因中都，及其结果笑。人头前啊，有到这个所在，也即地。讲到南无秋啊，南无故过去，咱拢嘛是对这个经常看到，讲到这个机制呢，咱中国无。那唔知道是什物件？有一年，这个台湾有一个佛教团去印度去朝圣。都烦恼的想，对这个团到顶第一摆去印度，这是刚经的法师，阿摩罗古常常讲，唔知什么物件，也古经常听阿咧讲的，提阿灌顶，提阿到底是什么？去印度去找印度人，
要讨这两项物件，问伊有无有啊？提来咱大家也一个看。啊，摩洛哥啊，台湾有啊，台湾叫巴拉。确实咧，天色难分，原来啊都是这物件，定定咧用啊，定定看到的这个机制啊，也提我就是沙拉咯。来这片来咪上好，提来一个看，完全拢明白咯。你啊，古早时阵咧，提我是上介好的饮料。但这个拢嘛是含罗秋这三物件，这个没有这句讲啊真好，第一句用那真追，真正变作鱼的无追。阿摩罗花花嘛真多，那结的果也无多。用这来比如菩萨初发心，甲这项物件是同款。三思因中多，菩萨发心的人真多，拢有发菩提心，无几工拢嘛提了。真正发菩提心的，证菩萨果的人真少。佛的经上伫咧讲的这些话呢，三千年前伊讲的，世世代代啊。在祖师大德听听的那宣扬，实在讲，人生在世间真短啊！但古人都讲，人生七十古来稀啊！那就这是杜甫的诗啊，那唐朝人的诗句啊。七十岁以上无罪，那四五十岁人就去了，五六十岁就去了，真罪啊！啊，就是讲咱伫高精端内面有看到的，看到在祖师大德，七十以上的嘛真少，唔过是咱非常佩服，伊来当伫个五十进前，就业到成就咯。会袂？会啊，无困难啊。若有十年的功夫，专攻一项，伊真正会成就。个人的心定，梦想十年久，嘛无外面的这个境界有些，人拢老实。拢马好学，拢认真去做。呀，所以三四十岁就成名咯。啊，五六十岁就离开人世间咯。那学物件，
都爱叹少年啊，你下大都困难了，哪人要立志？都搬伫咧少年，都是二十岁以前，二十岁以后会认真做，做业三十都有成就。夫子嘛是安尼啊，孔子活到七十三岁，心悟有志有学，三十二立，十五岁到三十岁，十五年，十五年就成就了。啊，古人无亲像现在人，古人尊重圣贤，立志敬敬圣贤，以国圣先贤做榜样，向因啊学习。但尤其是何一家之言，成就紧啊！一家之言，迄就是世界。伊的心念会当啊专一，十年的专一。用佛的话语来讲呢，一定得到三昧。来到三昧以后，近呢两三年就开悟了，慢年呢也不过四五年，地位就开了。德行学问的根本，是孝亲。夫子自孝，那都是夫子有亲。亲表现伫倒位呢？父母的慈爱，啊，儿女的尽孝、孝顺，父子亲对家的表现，这是一切德行的根本。伦常八德，拢是对这地延伸的。啊，所以夫子自孝是根本。这个物件，伫中国单调啊两百年咯，前一百年有人在讲，真正在做的人不少咯，这个一百年没人讲咯，啊，若讲起的时阵，大家感觉真兴奋。什么是夫子亲？什么是
夫子有子孝，人未了解啊，这句话无人了解啊。君啊，不咯，论上道德，全部拢废弃咯，社会乱咯，社会乱咯，灾难也真频繁咯。为什么呢？灾难啊，只要意念做干掉，见了念头就风调雨顺。不善的念头对灾变异常，这个问题今仔日科学未当解决啦。啊，技术林林有，我真正捌拄着。也过度的未少，对这个问题非常关心，但是找无这个方法。也一路在找啦，找到中国来。中国嘛无咯，去印度去找嘛无得找，到个宗教内面来找呢？现在啊，宗教变质咯，啊，所以呢，偌济技术人员啊，啊，即地讲的贴心咯。也今仔日的社会无典型，无榜样咯。大家是加减拢会受到科学的影响。科学大省市都叫你啊，是提证据来。你讲啊，父子有亲啊，证据伫倒位啊？啊！你讲夫子子孝，证据伫什么所在？也有这款人啊，有当时也有报道，太稀有咯。啊，真侪人听到咯，讲伊是牛痴，讲伊是倒退咯。那是可乐的物件，啊！现主席的社会立心愿意啊，向前看，向前行啦，哪会讲会退后呢？退后就落伍咯，看不着时代咯。啊，这下咧都有初学咧，拢有沉重的打击。啊！伊那是讲无定功、无智慧，那会未替转呢？也学圣贤教育，敢会趁钱呢？伊那你甲即个排伫第一位啊！学圣贤教育，敢会过好日子呢？啊，其实啊，真正学圣贤教育是无困难。啊，难是安怎呢？这条路。爱就坚持，一直要行落去，效果就出现。只要五年，一心一意，
啊，未转变念头，未啊改变行门，五年一门深入，当时分修，家己的自信心而出现了。那五年了后，你真可能搁再五年。过加五年，五年不够，我对李老师求学，一年我31岁，老师啊，希望讲我对伊是五年。我第五年到了，我甲老师讲，我遵守伊老大人的教学的方法，我要过啊延续五年。你啊点头一笑咯，因为我发现这五年有真大的修行。有真大的转变，但是君也无在。必须得过五年，这个、君才会在。现在社会障碍足多，顺境逆境，善言恶言。拢伫遐一个交应哩啊！这拢嘛是咧考试，严重的考试，你会当关关通过袂？考你什么呢？考你的五戒十善。苦力的六道六福，你如果失败，你未成就，你真正会敢坚持？真正会忍让啊？把握着家己的原则。啊，原则，我是学经教的。啊，只要未障碍我学经教，就会盈利啊。那学经教，爱伫个讲台顶学，家己学了，无上台。去容易下一代，家己对家己总是会比较较马虎一下。但那一礼拜去讲几拜，迄就会认真的准备。啊，真的就是大众来甲我督促啊。我未当无认真啦、啊，啊，我未有认真，这个，无认真来准备，物件都讲未好啊，啊，无进步，听的人拢真清楚，骗几个人容易啊，骗大众是不容易啊。啊，几十个人，几百人，这来这肯定有高人啦、啊。啊，这些人是我的老师，是我的监学。
但我始终拢嘛是种心态，唔是我伫咧讲经互伊听，我伫台顶咧学讲经，即个人来做干哈个？啊，我是用这种的心态。几十年都未改变，古人所讲的活个老，学个老，学不了啊！要学的东西太多啊，太多，就是讲大彻大悟的人也是爱学啊。这个啊，有圆满的好的地啊。迄、那个恶是开放咯，你作为恶生活当中来恶，啊，工作当中来恶，无论从事多一个行业，啊，待人接物的所在来恶。啊，无一时一处，唔是你的学处啊！啊，如学欢喜充满，相信欢喜心，这就会得到受用啊！欢喜。主用咱的发心慧命，啊，当然啦、啊，身体健康也都无大问题咯。为什么？每天生活的快乐的来对，啊，生活的忧虑来对，这个人啊，容易老啊。古人所讲的“忧人使人老”啊，人啊都忧虑。老化个会紧，人若无忧虑老化，伊就会慢，就会减缓。这是我一生经过，一生对这来锻炼出来的。啊，所以发心了后，真正你是不是当成就，缘就是非常的重要咯。那是讲无缘，无人扶持，你就无办法。啊，扶持最重要就是互你物质生活，衣食住行，你唔免烦恼，你才会当专心。那讲为着衣食住行来操心，你的心定未落来，所以咱什么都唔通讲求，只要讲每天饭食会饱，衫穿会少，有一个细间厝啊，会当滚甲真安稳，有够咯。无结婚的车球啊，别人啊愿意帮助你，你什么拢爱求好求事事，人就困难咯。全部的心拢嘛伫这经教顶面，
好好，职业人感觉安慰，伊就会帮助你。你将来成就，迄就是伊个好职业成就。那你若未成就，一事无成，伊个好职全盘失败了。那家己呢，一定爱锲而不舍，一门深入，长时奋修。我一生拄着这款人，你真正当好之好，这是无量的功德。啊，办佛学院好不？未当讲唔好。迄都爱有条件呀。伊啊，伫社会上是啊，大富中嫁，这才做会到啊。不是大富中嫁，搁啊魔关化缘来做这代志，困难。为什么伊家己袂当做主啊？有当时会真侪人做主，哎呀，只有形式，实际是毋是咱培养人才出来有问题啊？啊，拄着一个两个会当自救的，厝内人加一人食饭，减一人食饭是无什么要紧，比较比较容易。我这一生在韩馆伫因兜住十七年，无地去啊。十七年，因到来对收养我啦，扶持我，我会当专精有够，啊有够啊兴顺众生。但有什么经典呢？伊想要听什么经，我就学什么经。所以讲几十部经，这是我比袂着古人呢。古人何止有道场？寺庙护持你啊，你会当安心，你会当专攻进门，真正都是一门深入，当时分修，一日会开悟的。哇，这款方式无遮大的福报，住伫人兜，人兜就要看成绩啊，无成绩为什么用你呢？所以这就是缘不共咯。我大概去一个所在，拢想要有这所在长期住落来、定落来，不过袂用咧，无这命咯。住一两年啊，都爱离开咯。啊，这一生住上久的呢，就是香港啊。
啊，卖出去进前，伫台湾住十年啊。出去了后，这是香港住上久的十八年啊。啊，所以现在来甲休学做一好模样，一门深入啊，选定了一部下年纪老技术的《无量寿经》回一本，啊，感谢吴念祖老技术。整整六年的时间，把《无量寿经》做一部集注，下落我毋捌看到，我只听到你老师的介绍。这是真一辈人，但你老师的老师，梅公喜技师，甲夏连基老技师是最好的朋友，同参道友。两座老技师。是梅公喜技师的外甥，啊，因阿姑佮伊送来到下莲路迄地去学教，啊，这是下路的一些弟子，传法的弟子。吴念祖伊做教了，我真感恩，我去拄着了，所以我想讲，这拢是佛菩萨安排。这样你好诶，回一本甲集注，哪讲未当流通，迄偌可惜。我来担任流通啊！反对的声音有偌大，反对的时间有偌长，我拢未受到影响。我也阁是坚持一部经啊！对呀、啊，所有反对的音声、反对的人甲事，我感恩啊！为什么？这是考验。来，会看你考验，这是真的；会看你考验，那就是会被淘汰了。我是会看你考验的。啊，我在这本的顶面的是真正用功夫咯，真正试着发味啦。啊！遐个批评的人、反对的人，无试着发味啊！伊若是试着发味，伊就会甲我同款嘞。啊！无深入经中，哪会用你呢？啊！我回归到无量寿经，头前有几十部大乘的经论的基础，这是统计严格的选择，不是随便的。梅公喜老居士。在这个经的书文顶面有讲，那个书文写得真好，
非常感动人。啊，隋唐的时代，古代的都发现了。世尊四十九年所说的这经，华严是第一，所以华严称为根本法轮。四十九年所说的是华严经的起起笑笑啊，华严是根是本啊，拢对华严生的啊。华严经最后，普贤菩萨十大愿王得归极乐，极乐就是这部经啊。啊，这部经实实在在都是五种原业本的集大成。下莲露用了十年的时间，啊，回向的定本。不是初次成就，十年的功夫呢？啊，所以有两句话讲得真好，伊讲作势啊，佛经上的五作恶势啊，作势不如念佛好啊，诸行端位啊，大经来啊，伊这些来到世间创什么，都是为了这个代志啊。啊，这本呢？你老师提到了无限进步啊，特别是经的头前，你老师的一篇书文真正受感动，在台中讲一遍有美珠啊，这本老师好我了，那马西缘分啊，一定要等到老师往生，这个秘书才印出来，跟大家来分享。啊，那个时阵我在美国。在加拿大，我会记得头一摆讲这本是伫个温哥华，第二摆呢在圣何塞，也伫台湾。在新加坡总共有讲十遍，到前几年我八十五岁的时阵，签名，八十五岁签名做的一天，起讲黄连祖老技师的注解，
都是大经界演义，讲甲真详细。那即摆是咧讲第三遍啦，愈讲愈欢喜，愈讲信心愈足。原心坚固啊，所以呢，以后那讲经，其他拢未讲咯。我是啊，一生专攻这部大经，我一年就讲一部。那讲话十年就讲十部，这嘛是啊来表法啦。希望学佛的同修拢会当选这个法门，这个法门简单容易，成就快速。而且成功非常的高，是理想未到的。你在一生当中做主阿惟越地菩萨，那种殊胜的利益要去倒位去找呢？无地找啊！那有机会，把这部经介绍给全世界，咱给他用网络，用卫星，全球的有缘的人，爱学这部经的人，信这部经的人。也修好净土法门，求生极乐世界，这拢是咱的有缘的人。每工作起来分享，这个下面个讲有。十诸菩萨断结经，你来都有讲，恰利弗尊者甲这个来回的这个菩萨因讲，就是十诸菩萨的一回。伊讲，我伫个记起，一种一株，进至五株，这都唔是顺数渐进，顺数渐进应该是对一株进到二株，对二株进到三株，是安尼先，伊对一株就进到五株咯。然后安怎呢？反复替对，你在初珠，初珠就是第一珠啊。是啊，立定咯，但是立定到最后佫提落来，啊，佛种初珠至五六珠啊。如是经六十劫中，应不能告不退转。这是下面佛尊者以不过呀，是家己的经验，无照这个顺序入定啊。
这个亏价真大咯。今年的六十几中呢，也拢未当啊，到这个不退转了。这个啊，不退转困难啊。还有《博物经》来对讲，有世界名所无，这个讲咱这个世界咯。一个有佛名释迦牟尼，六祖有经文笔名，有了菩提得到不退转，有彼如来本愿力故。啊，咱今仔日往生到极乐世界，那可是不提，而且是完满的不提。啊，为我的是三种不提啊。下一回所讲的啊，只是一种不提，为不提啊，拢做未到啊。业障拢做未到，这嘛是予咱啦，会当深深体会到，世尊的经中所讲的佛祖无生而修行，后而大成，为佛弟子。这都是释迦牟尼佛的交代啊！哎，顺序渐进，唔通立定啊！就读书同款，小学、中学、大学，一直慢慢啊向上提升。小学也得要六年，唔通对小学一年级就跳到五年级。都跳到六年级，也未当毕业的啊！无顺序渐进的啊，所以经历六十劫的时间，也阁是会退转。啊，佛法的根呢？是概论，佛法的今仔日这个世界，严格来讲，有名无实，极少数真正世界比丘，因那拢会进入深山，甲外界隔绝。跟外界啊接触呢，世界人就少了。我这多年，行这多所在，没看到的。后一辈呢，我前一辈老和尚，教导我呢。小小界可惜，教阮就掠着四根本界，不使生不偷盗，不淫欲不妄语啊！这叫做四个根本界，其他是小界。小界无修，大界伊就修未掉啊！这是按怎理念上产生错误？
啊，净化那是想要恢复，想要成就，无对戒律都无办法啦。该在呢，也够一个用三十年的时间专攻戒律的人，台湾的高清法师。我本来就听人咧讲假咯，印象无讲真清楚，嘛无去注意着，无想着讲，前一个月伊来看我，伫我家住五工，我即知影讲，阮是一家人啊。啊，李老师，明年开一个研究班，是新加精技术，送一笔钱予伊，无讲真多。伫当时结合台湾的钱300万，啊，台中连下摕100万，就400万做一个基金。办一个研究所，办四年，就是一年100万。啊，请六个老师，有收啊8个学生，古清法师是其中的一个。啊，8个学生。六个男生，有2个女生。女生是得爱发愿啦，这一生拢未结婚呢。老师就会收你，若是结婚，老师未收。啊，我嘛听讲呢，8个人当中有一个出家咯，我嘛唔知是倒一个。无详细去问，啊，原来就是伊哦。伊来看我，阮30年毋捌见面。迄个时阵，伊20几岁，大学都毕业，即卖66咯。我嘛老咯。我足欢喜的啊！李老师总算讲是有传人咯。太难得咯。啊，所以我甲丁宏送去遐去受戒啊，至少。至少咧，都爱学3年。最理想咧是学5年，5年学界，无这根基是袂用的啊！啊，将来佛法那边复兴，要有真深的根，真好的基础。那古清这30年所学，你用伊这个基础，佮向上提升。啊，提升啊，概率恢复。然后其他的各种，即慢慢就过来兴旺起来。啊，无论是出家、在家、学佛。拢爱对戒律学起啊！南传的佛教，
我所看到的斯里兰卡的修行，应该概率都是咯。啊，不是局部的流失，全民流失。修行出家法师，大家拢嘛灵验善道啊，甲人民拢总教好了。啊，中国古早时阵呢？佛教的状况，我无去研究。啊，我只知影讲，元、明、清三代，遐个帝王，一如帝国啊，以和教民。教化人民啊，用佛教。我伫啊斯里兰卡都看到咯，这个国家以佛教民，那元明清三代，听讲是安尼咧做的，西安等。是佛教的学校，这家人拢会讲经，但我伫日本的讲经，日本的法师来听，跟我讲，几百年前日本所有的寺庙拢有法师讲经，因那淡掉几百年了。中国断掉两百年，啊，元明清的帝王因用道教，祭天地鬼神，祭祖先，用道教仪式。如释道因啊，这个三家啊，伊啊，拢总拢嘛用着咯。而且伫中国，外表来看是有如释道，啊，实际上啊，已经是融合做一体咯。啊，有如的人，有佛，有道，有家的经典，道家的老宗，拢是必读的。有佛的人，啊，读四书五经，儒家，庄子、老子伊嘛念。哦，对，马头佛经、马头儒经啊，实际上嘛，已经是融成啊一体咯。所以我伫少林寺看到这个古碑，三教九流混元图，啊，这块碑。相传是董宿宗年代所刻的。啊，董宿宗是董明皇的后生，古历咱现在1300年。啊，中国人咧讲三教九流是一家，这就是今仔日所讲的多元文化咯。多元文化带头的也阁是中国人，1300年前就咧讲咯，
有这个 B 做证据啊。也学术呢，嘛是对一个军衍生出来；但宗教呢，嘛是对一个军衍生出来。呀，这个军实实在在的讲，都是父子母亲的亲爱。但简单用一字，都是爱。这是君啊，无一个宗教无咧讲爱，神爱世人，上帝爱世人。那《古兰经》来对，真主确实是仁慈的，佛教大慈大悲，那慈悲为本，方便为门。这整个宇宙的核心都是一个爱你。啊，就连最近美国的修兰博士用意念跟人一比，我甲请教，你一边的原理是什么呢？都是爱啊。那个边人，个家己啊，观想做一体，然后成都家己。无限的意念，拢总清都清气咯，变得好咯，对方迄个人变嘛好咯，伊变唔免甲别人见面，有里啊几千里拢有效果。严厉的秘密啊！严厉啊，不可思议！这是近代新兴科学家对伊有极大的兴趣。伊那提出来疑心恐怖。啊，人的意念会当改变物质的形态，啊，现在伊大量在做这工作，提出证据啊，证明讲念头确确实实会当控制物质的现象。哪有真多十足的这个证据呢？看加隆嘛承认咯，科学都有真大个啊改变。美国在以物理作为中心，伊啊都爱换咯，换做以这个物理啊这个。换做这个心理做中心，现在科学是以物理，将来就会用心理，就是意念，就是中心。这个想法啦、啊、甲讲法啦、啊，是甲。大乘经常所讲的是完全同款的，阿部经顶面的这段话说明，释迦牟尼佛有这能力，释迦佛的慈悲
愿力嘛会帮助阮任何个有缘的人。伫个大菩提心的不退转，拢会当加持啊。但关于这点，我会记得头前啊所学的。文来对有书有修，不是跟他听说，听了后就爱想啊。释迦牟尼佛，你这名号是什么意思？这个名号是梵语。换作啊，中国意思，释迦是灵珠，摩尼是集精，佛的是感悟。咱嘛会当讲佛之力代表智慧，摩尼是代表禅定，慈悲呢是代表利益一切众生，以家己的定慧，不是乎一切大众啊！这个名号是这个意思啊。啊，即卖即个社会，大家欠即个慈悲心吗？自私而自利太严重了，只知影有家己，唔知有别人，甚至连父母都唔知影咯，都无父母。这是啊，未个伤亲吗？啊，未个太久了。佛用名号，哎呀，教化众生。名号实在讲，都是佛陀教化的总纲领。总纲领未当无把握啦，对人还是慈悲，这卡都是这意思。爱一切众生，那爱人、爱动物、花草树木、山河大地。无情未爱，啊，真诚的爱心，爱呢，自然你就会给伊服务，会关心伊，会照顾伊，会帮助伊啊，啊，对家己就爱清净。你一切梦想分别执着，清净心现前，清净心生智慧，未生烦恼啊！佛那是代表智慧，感悟代替大悟。这是名号啊！知影讲名号意思，正正想着名号意思，都是伫个日常的生活当中，
爱人，爱一切事物，家己清净不染。那在一切经验当中，善言、恶言、顺境、逆境，未起贪嗔痴慢。那无控制的念头，无占有的念头，你偌自在呀、啊？有控制有占有，你的心内都有物件咯。这物件拢嘛是咧制造六道轮回的因，你错咯。佛菩萨为一切众生服务，尽心尽力，无占有的，无为名，无为利。无占有，无控制，也无支配。啊，生活随顺自然，啊，所以这就是解脱啦。啊，咱呐常常想到下个名和意思啊，老老实的生活，这就是释迦牟尼佛本愿的加持啊。古代灵验师赞主观为释尊五百大愿之中最圣愿也。文明和眼睛不退啊，先看摩尼佛有这愿啊，阿弥陀佛也有这愿，可见两土都殊，东华出最胜之愿，真是一路涅槃门。中国人所讲的讲这个鼻腔的出气啊，心动运动，那哪里念佛的名号，一定要了解伊的意思。阿弥陀的名号，即四字阿翻作母，弥陀啊翻作量，佛翻作觉。呀，全部要翻作中国的意思，唔是讲袂当加翻，为着啊尊重不翻，伊是真容易翻。无量感悟，那就是无所不知，无所不觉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无量感呢，一定要知道说是一切诸佛菩萨拢总拢有的。啊，你证到无量感，啊，你就成佛了。啊，菩萨也阁未当讲无量觉，佛是究竟圆满的无量觉。但阿弥陀佛是用诸佛共同的名号作为家己的名号，啊，所以念一声阿弥陀佛，也都是甲十方三世。所有一切诸佛拢总拢念着了，
啊，到即阵分，毋是阿弥陀佛呢，拢嘛是，毋通分别执着啊。啊，咱都讲释迦牟尼佛，到即阵分，毋是释迦牟尼佛呢？你看林竹晶晶干我每尊佛拢是啊，佛佛道同啊，无差别啦、啊，是诸圣圆满的显示啊。盖以无量菩萨弥陀不退之威，虽皆勇命如救桃莲，但以众缘境来如如替转。这个下面的都嘛是咧，更多人学习啦，一定来顺序渐进。一定都要有耐心，但一个退转就是真正都嘛完咯。长时间进进退退，成就非常困难。啊，这是咱家己会当去体验到，咱家己求学过程当中，佮看到足多即同学朋友，你下多咯，看你的医生对水够大，细汉的时阵斗阵咧读书的同学。到现在拢嘛八十岁咯，真侪同学拢无伫咧咯。啊，七十岁进前走去一大半，一生特别行完咯。这一生计较有什么款的意义呢？有什么忌惮呢？全大多数到最后的一声叹息呢，人生如梦啊！啊，死了后，搁再去轮回咯。这一生啊，白过咯。这一生真的是太委屈了，拄着圣贤教育，拄着宗教教育，来生可能会得到领导、监督，然后这机会。啊，拄着佛法咧，绝大多数也阁是人天两道，拄起拄着净土，啊，拄着净土往生极乐世界，啊，你真正有成就咯，你这一生无白过。但这一生的成就殊胜啊，无比啊！啊，佛法的囡仔哩，真正有成就的，
啊，只有进门念念。啊，这是念做老技师甲我讲的，只存进门，哎呀，一生成就的。啊，真多拄着佛法的人，真正都是即个所讲的无量菩萨了。未到不提之位，即句真重要，都是无证着事的缘故。你大乘无证着即个初信位的地位啊。十信的菩萨初信，啊，正到这个高位，就是啊，真正放下，三界高低，八十八品见血，真正放下了。啊，是修行，就是啊，初果殊德完；你大行，就是啊，初信为菩萨。啊，正着为不退啦。啊，下离婚，过这个礼。伊无证着为不提啊！这嘛是啊，咱这个初学的做一榜样。伊也立定咯。对初位提升到五信位、六信位，结果经过六十劫中，拢嘛无办法成就啊！连初信位都拢无去成就。那就是自己提升咯，其实不是。真正提升，伊就袂向后退咯。啊，这款人呢，现在真多啊，真爱立定，爱行捷径。啊，拄着正宗看唔起正宗啊！因为这是释迦牟尼佛伫咧教老太婆，教遐无知识的开个方便门，咱家己有聪明才智，咱去学这物件呢？这个误会啊，就造成的这个一生无比殊胜法门啊，当面错过咯，那真可惜啦。啊，虽然结永命，如旧偷连，认真去做，以佛门来对。广厦多闻，同宗同教，严密宽容啊，宽容，伊拢啊普遍涉猎，拢嘛知影啦。
灵验仙都讲个天花乱坠，杜作丁心，世间名闻利用拢来了。啊，家己认为家己是大成就者，啊，唔过伊唔知影讲，伊无离开六道，贪名、贪利用，贪多。我有六点的享受，是伊建筑的是宫殿的建筑，伊也伫迄内面享福，一好必应啊！偌侪人伺候的，偌侪人照顾的，大福报现前啦！家己去修的福，甲这一生当中修的福，真紧啦，都享尽咯，享尽了后，也伊有做唔到代志无？伊敢有做作罪业吗？那讲有咧啊，这物件临终拢卖现钱，现钱都啥物都起咯。啊，这个事实真相，咱是未当唔知呀，咱也未当讲无提防啦。啊，有佛拄到正宗，一个对落去三道，这是大错特错啊！啊，所以眼前这世间众人罪啊，而且严重。甲古早时未当比嘅，古早时有真轻，现在非常严重。你也未当啉酒，你都无办法去通过啊。下面讲咯，虽能学道者如魔，得道者如灵觉。在家出家，下苦的人多啊，真正成就的人真少啊。弥陀因地，贫瘠困苦，法无相关，以何为德？令闻名人，低德三念，正不退转。这是佛，阿弥陀佛。无尽的慈悲，大弥陀佛看个真清楚。阿弟阿弥生佛进前，伊是法藏比丘，我家修行结着大愿，参观一切诸佛道场，这些代志伊看到了，看醉了。但想一个办法，只要你听到的名号，就会得到伊的加持。啊，听到名号的人足多，得到加持的人无多。什么原因？无想要好佛加持。啊，佛加持的伊固执，伊未接受。这佛嘛无办法，佛按怎讲啊？也无信息啊。
啊，礼拜再来啊。礼拜啊，唔知就爱记偌侪时间咯。时间是以劫来算的啊，唔是年月日啊。对落去三途咯，三途真容易入去啊，出来就困难呢。啊，所以佛法这个愿啊，以佛的这个威德，令文明的人都会让得到三种令，正不退转。这个文明的人啊，不是讲普通人，是菩萨。这哪会记得哦？背后这五愿拢总是为了菩萨发的，啊，不是普通人。那愿在体位，成佛愿力为尽不退，即至菩提，是为大乘。即就是真紧，真紧就证到。菩提故位，也就是讲真紧就证到佛果。又会说法，为难思愿力，不可思议愿力，一得一切得，不提无三念，当时具足果。这就说明心方七土因这些菩萨，特别是三圣林啊，三圣是声闻、缘觉、菩萨啊，三圣里面的菩萨无见性，大因可能得到位不退，行不退，念也会退。啊，但是呢，退呢有底限呢。菩萨可能会退到初心，这是第一限啦。结果对初心慢慢向上提升，那声闻阿罗汉可能啊退到殊德完，这是第一限。对殊德完慢慢个上升。只有真正证到念不退人，三种拢不退咯。念不退是发心菩萨，咱一般讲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，伊那为不退咯。行不退，念不退，三种不退了嘛，故作。那真困难啊，这种的难事到西方极乐世界都无困难咯。啊，为什么到西方极乐世界三种不退圆满具足？阿弥陀佛本愿加持啊，这是阿弥陀佛对咱啊有无比的大恩大德啊。
很听到这个经，读着这个经，还知影讲佛对众生的恩德啊。咱来想讲要按怎来去甲报答？为甚未报恩？唔知影这个恩德啊？知影恩德，定定想要报恩。那想要报恩，就会啊精进，就无个退转咯。啥人啊，对咱的恩德上大呢？阿弥陀佛啊，第一。无比阿弥陀佛的恩啊，更加大，无得找啦。啊，对四十八愿都会看到啊。又回首愿，为难思愿力，不可思议的愿力，无法想象的愿力，一切一切的。不退有三念，当时故作故，你全部拢嘛得着咯。这是什么？这是往生的人，这嘛伫即地咧困难，爱下定决心，这一生往生净土，对即个世间唔通搁再留恋啦。伊那日的身体伫世间。爱修真正的功德，那、啊、这个功德到西方极乐世界，帮助咱提升品位，这是真的啊！但真正的功德要安怎修呢？用真心修，唔通惊吃亏，唔通惊上当，唔免惊别人骗我。诽谤我、陷害我，我拢无惊，这拢嘛是假，诚心诚意啊！对一切人、一切事、一切物，啊，有他有你的做，一定要帮助伊，有家己有你的会使。唔免去做，对家己啊，真正有利益的，都是念佛啦。其他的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，啊，对家己拢嘛无利益啊。所以，真的是做，弥陀净业。这个是做六道轮回业，这个总得要辨别个清清楚楚、了了分明。多一个是去极乐世界去，多一个是继续去六道轮回。念头才起来，代志才发生，我想到这个代志啊，是轮回业。也是啊，往生净土业。啊，轮回业绝对是唔能去做，但是帮助咱往生的，帮助提高品位的，啊，这个代志做愈多愈好啊。下面呢，念老讲咯，心现弥陀，一行云海，究竟方便之妙用，拢在这部经啊。有十住
比波沙论乱，要你就欲知啊，不替转地者，应以恭敬心接持清明佛。十住比波沙论这句话讲啊非常好啊，那讲有人节欲节就是紧。欲是想，你想要啊，真紧的都得到啊，不退转。三种不退，你想要真紧都去得到，有方法无？有啊，因为恭敬心，接持清明号，就是念阿弥陀的名号。人生心念，恭敬心念，你都会得到。啊，真正，念佛啦，三年往生诶，咱伫净土圣贤录往生传顶面啊，看太侪咯。有困难啦、啊！真正修行的人只要三年，啊，若紧呢？紧的是几工呢？宋朝英科法师甲咱实现的三工，啊，古往今来。念佛真正往生的人，大概拢嘛是伫三年左右。有人较唔免，有人三年阁加几个月啊。你看，三种不提，你拢总得到咯。啊，问题是啥物？伊都无想要去啊。去叫做世界是死啊，死就足惊人的啊！这个错误的观念，将来偌济人未当去往生，继续去轮回。真正都是啊，大错特错咯。什么原因呢？对叫做世界无认识。啊，真正认识，我跟你讲，你想唔死，啊，你都老实的念佛求生净土。啊，求生净土，生到极乐世界是挖来去的啊，唔是死才去的。你啊，无死啊，你看到阿弥陀来了，你啊，对阿弥陀去咯，这身体单调不爱滴咯。哇，这个身体比这个心重要太多了。哇，是啊，发性心，大的就是发性土啊。那个心的寿命是无量的，真正无量寿。这个心是性别心，是啊，无常的啊。啊，个无常的心个单调，换一个正常的心。你买无？这个心大概啊，到六十以后老了，毛病都出来了，歹用了。啊，六十年前也不想着老，也感觉未歹。六十年后真正是一年不如一年，何必呢？是安怎唔去找阿弥陀佛呢？哇，这个无比清净啊，庄严的无量寿心呢？
啊，世间敢有不施法？有啊，净宗就是不施法啦。去年十一月，郝素清技师表演呢，时间无长啊，下定决心念佛。那就两个月啊！表演什么呢？快快乐乐，真欢喜去咯！一丝毫痛苦都拢无啊！有修本法，有幽灵，依法愿，金法愿，动法愿。欲施阿弥陀佛国家，是诸临定皆得不退转无，何料多罗三藐三菩提。这是世尊在《阿弥陀经》顶面咧讲的，真正这不是假啊！直到西方极乐世界。波波啊，接近无上正定正觉，这就说明永远拢不退啦。有回说法，为三念不退，色念在名号中。清明时明义不离，诸德诸定德，这个德那是功德。可见凡文明家，但令心欢其名，这是你。然后在《书籍要解》来对提出来，但印光大师给行了，一生真正的佛不离丘，心想垂念，而且用这个方法教别人，都是心欢其名。那也释灵现境不退，弥陀一行观海，妙得难思。六里风明，究竟方便。四十八愿，愿愿立众生，愿愿现真实。分之即为四十八，合之就是一句佛号啊！因发故啊！一发故者，清净故，真实智慧无为发心。这是往生论顶面天亲菩萨讲的啊，这句清净句都是一句南无阿弥陀佛，啊，这摆咱学习第六品四十八愿，都学习到这地。